我穿越成了太后，不是那种皇帝16我18，丞相将军一把抓的小妈太后，而是皇帝的亲妈，马上要过50大寿的那种真太后。那我还能搞啥？就这一咳嗽就得换条裤子的破身子骨，就这走3步喘2喘的身子骨，我还能干啥？正当我觉得日子平淡，找不到人生目标时，慈宁宫的大门被敲响了。皇后领着一众妃子跪在我面前，求母后做主。细问之下，我才知道，原来前阵子皇上出宫带回来一个女子，最近天天与那女子在后宫厮混，为此冷落6宫，荒废朝政。我立刻来了精神，带着一众人浩浩荡荡杀到承乾宫。听说亲娘来了，皇帝不情不愿地过来请安。我一看皇帝模样不错啊，咋不干人事呢？就在心底呐喊时，就见皇帝拉着一个衣衫素净、脂粉未施的女人，直直跪在地上。而当初被母后拱上皇位，实非心中所愿，而一直想过闲云野鹤、与世无争的日子。揽月人淡如菊，深知我心，非普通庸脂俗粉可比，而早已对他情根深重。如果母后不愿孩儿立他为后，孩儿宁可不做这皇帝。他的话掷地有声，我却觉得牙酸。眼睛往左右一扫，后宫的诸人也被这番话惊住了，一个个消化不良的样子。皇帝兀自不觉，紧紧地抱住他怀里的可人儿，狂热地宣誓：你们休想再用这王权富贵困住朕，朕宁肯与揽月做一对山野村民，也要做到对他的承诺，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安慰完怀中家人，他又扭头看向我，目光如炬：母后，朕早就当够了您手里的提线木偶，如今朕想为自己活一回。说到这儿，他露出一丝挑衅的笑。母后费尽心思得到这只高地位，恐怕早已不懂这人间真情。好家伙，我直接给气笑了。去你妈的，非你所愿！你一个中宫嫡子，不当皇帝当闲云，你的那些兄弟叔伯能饶了你？况且虽然不是原身，但我也知道，在波云诡谲的后宫里，原身是费了多大的心思才把儿子送上皇位的，又是怎么呕心沥血、耗空心思替儿子管理这朝堂的。要没有你这个所谓野心勃勃的亲娘，你能在这里跟我谈什么追求理想？压住心底的不屑，我问一旁的心腹太监，后宫之中有多少嫔妃诞下灵？心腹眼珠子咕噜噜一转，恭敬回道：惠太后、淑妃良嫔、李嫔、郭美人皆有皇子在身。我一拍腿，那还要这个叉烧干啥？看着眼前互诉衷肠的两人，我直接一挠嘴，那就滚吧，带着你心爱的女子直接搬到深山老林里去，别让这皇宫的富贵险恶荼毒了他。皇帝惊呆了。整个大殿沉寂半晌后，皇后出面了。她抢笑道：母后说笑了。她去掉簪环，脱衣披发，带着后宫的一众嫔妃对着皇帝行大礼。陛下，太后娘娘恨之深，爱之切，盼陛下以江山为重，切莫再说这些话伤太后的心了。本就进退两难的皇帝更加不知所措，他抬眼打量我的神色，似乎是在琢磨我话里的真假。揽月泪眼朦胧地扑向皇帝，哭得像死了爹一样。不，陛下，我不要你为我如此。我说过，只要能待在陛下身边，我愿意做您身边的小猫小狗。陛下，我爱您，爱的是完完整整的您。您的母亲，您的妻妾，您的子女我都爱。从爱上您的那天起，我就知道您不仅仅是我的情郎，还是别人的儿子、丈夫、父亲。说到这里，他眼含热泪，看了一圈宫殿里的众人，哀哀切切地对着皇帝说：这些都是您的家人啊，我怎么舍得您离开这些同样爱您的人呢？陛下，不要带我逃离，这里虽然是个樊笼，却也有爱在其中支撑。他双手合十，可怜兮兮地说道：让我与你一起进去，一起面对，好不好？这是哪家地里施肥施多了长出来的奇葩？我一脑袋问号。还同样爱他的人，我呸！要不是因为他是皇帝，不说后宫这些为了家族荣耀进宫的妃嫔，就连原身这个亲娘也早就远远地把他打发走了。叉烧皇帝却被感动坏了，动情地说道：你情深至此，朕怎能辜负？朕虽然逃不开这皇权枷锁，但绝不会委屈你。朕一定要让天下人知道你是我的妻。说完，他看着刚刚为他打圆场的皇后说：姚英，你自己退让贤吧。皇后直接呆住了。皇后出身清流，父亲是帝师，又是文臣之首。当初老皇帝临终之时，怕妻子揽权不放，特意指派了以清正不阿闻名的韩相长女韩瑶英为皇后。韩相父女没有辜负老皇帝的期望，父亲在朝堂为小皇帝冲锋陷阵，摇旗呐喊；女儿在后宫关心孝顺婆母，怜爱妾室庶子，简直堪称女德楷模。可就是这样一个人人称颂的皇后，竟被自己的丈夫当众要求让位，她一时承受不住，竟直接晕了过去。皇后晕倒，后宫这场闹剧暂时也落下了帷幕，前朝的风波却才刚刚开始。
也是在这个时候，后宫众人才知道，这个揽月入宫前身份不得了，她竟是成王妃。不怪我们没见过她，听说她原是医女出身，因为救了受伤的成王而成了王妃。成王对她千依百顺，成亲后连她腼腆羞怯，从不勉强她迎来送往，做小伏低，因此宫里没人认得她。现在成王在外征战沙场，他效忠的皇帝却和他心爱的妻子滚到了一起。想到即将班师回朝的数十万大军，想到铁骨铮铮的成王，我有点头大。忧愁的看看天，日子倒也不必这么刺激。我想，坏消息一茬接一茬，外面手握重兵的苦主还没解决，内里的肱骨大臣又撂挑子了。韩相气病了，任谁也接受不了，自己一辈子呕心沥血教导出来的皇帝是个恋爱脑不说，还考虑废了自己的女儿为别的女人铺路。我派了心腹太监出宫抚慰，并发出懿旨，准许皇后回家探视。听说皇后接到懿旨后，沉默良久后感激涕零。身边的小太监不解：娘娘，韩相一直与您作对，皇后娘娘对您也是阳奉阴违，您为何还要如此体恤她？韩相为人方正古板，一直对我观点不佳，觉得我牝鸡司晨，权柄过重，失了女子本分。因此，作为他女儿的韩瑶英入宫后，面上虽对我毕恭毕敬，但实际上一直在有意无意地疏远我。翻着各地进献上来的奇珍异宝，我慢条斯理地对小太监解释，就是这个时候才要向天下人展示哀家宽广的胸怀啊！想想吧，鞠躬尽瘁的老臣命在旦夕，皇帝却不闻不问，一心与宠妃厮混。而哀家呢，不计前嫌的请医送药不说，还不顾宫规，让他女儿回家探望。你说这是要传出去，天下人会怎么看？小太监仔细琢磨了一下，竖起大拇指，高，实在是高。一个弹指打到他脑门上，我没好气骂道：小猴崽子，不会说话就闭嘴。怎么有慈禧那味儿？这时宫人来报，皇后谢恩来了。我让人把她请到外殿，简单收拾一下就过去了。一见到我，皇后直接跪地不起，多谢母后体谅。我连忙指使左右扶起皇后，友好地询问了韩相的病情，关切地表达了对他身体的担忧，又着重阐述了我对老臣的一片全权爱护之心。皇后感动得涕泪交加，哽咽不已地表达了整个韩家对朝廷的一片忠心，表达了对我体恤之心的诚惶诚恐，更深刻地表示出韩家子弟愿为朝廷肝脑涂地、死而后已的决心和勇气。一套标准流程走下来，我和皇后坐在那里相顾无言。还是我主动对着皇后露出一个疲惫的笑容。皇后知趣地告辞。我坐在那里，看着她端着仪态，连步款款地向外走去。殿外天色已黑，夜空中不见半颗星子，只有泼墨般的夜色。殿内宫人早已掌灯，各式宫灯错落摆放，熠熠生辉，似明月高悬。殿门口的皇后脚步顿住了，她思量许久，用手紧紧地扶住门框，用力喘了几口粗气后，迅速转身飞奔扑倒在我脚下，求母后救我。皇上废后心意已决，臣妾已走投无路，只盼太后娘娘伸出援手，救臣妾一命。我抿了一口茶，好奇地问她：你父亲怎么说？我都让你回娘家诉苦了，你爹就没说给你做主？皇后脸上闪过一丝难堪，父亲说，越是这种时候，我更应该克己复礼，劝谏陛下，实在不行就……他的头越来越低，就让我以死明志，绝不可堕了家族声望。说到这里，他再也压制不住心中的悲愤，可我不服。臣妾幼承庭训，谨记三从四德，自懂事以来就兢兢业业，从来不敢有丝毫懈怠。无论为女还是为妻，臣妾都自问问心无愧。可现在我的丈夫要废了我，我的父亲要逼死我。说到这里，皇后的眼睛里仿佛有一团火在烧。我不服，我没做错什么，我不想让他们去决定我的命运，只求太后慈悲为怀，给我指一条明路，臣妾以后一定对太后言听计从，绝不违逆。老匹夫，我把茶盏放到小几上，忍不住咒骂了一句。他之前在朝堂上处处与我作对，我原以为他只是古板了一点，看不惯女子当政，可没想到在毫无过错的亲生女儿回家求助后，他首先想到的居然是家族的声望。沽名钓誉，假仁假义，刻板守旧，把能想到的词在心里轮着骂完一遍以后，我才平复了心里的怨气。看着眼前哀莫心死的皇后，我伸出扣甲，抬起她的下巴。银流拉丝镶宝石护甲尖锐锋利，在她娇嫩的脸上划出长长的血丝。皇后不躲不闪，只静静地抬头聆听我的教诲。我对她乖顺的模样很满意，慢慢教导她：身为妻子以服为天，你何罪之有？你既嫁给陛下，事事奉他为主，这本无错。身为女儿对亲长言听计从，也是应有之义。可你错就错在，你忘了，你先是个人，其次才是别人的妻子，
女儿。外面说我以女子之身干涉朝政，可你想想，那时候皇帝年幼，无法亲政，宗室的王爷们又虎视眈眈，哀家要是不站出来垂帘听政，恐怕咱们就要出一个摄政王了。老天爷给你眼睛耳朵，不是光让你喘气用的，你得学着自己去想。看着皇后随着我的话陷入深思，我也不催她，只是让她回去慢慢想，你回去仔细想想我的话。皇后惊慌抬头，还欲再说什么，被我用食指堵上了嘴。别的事你不用担心，有哀家呢。你呢，要实在想不明白，就先帮哀家办点事吧。装作没看见他惊恐的神色，等会哀家会把几个皇子送到你的坤宁宫里去，你好好照顾他们，顺便再看一看，想一想皇子们所受到的教导和你以前的有何不同。看着他浑浑噩噩的样子，我又点了他一句，你可要仔细，这里面说不定就有未来的天子。刚送走皇后，我正打算眯一会，一个小太监屁滚尿流地奔到寝宫，娘娘，娘娘不好了。我眉心跳了跳，心腹一脚踹过去，闭嘴。小太监反应过来，先是磕头认罪，后又立刻开口，娘娘，成王进京了。垂死病中惊坐起，我立即从床上坐了起来。谁？你说谁进京？在确定是成王进京后，我顿感大事不妙，他带了多少兵马？沿路可有打出什么旗号？在听到小太监说成王是一人一骑，单枪匹马入京后，我有点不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再三向小太监确认是真的后，我大喜过望，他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一个手握重兵的王爷，明媒正娶的妻子被皇帝霸占了，你就什么也不做？脸上的笑意收也收不住。当听到小太监说成王现在就在宫门外求见时，我立刻有了主意。快，立刻派人出宫把宗正寺的几位老王爷请来，再找个人去韩府看看，只要韩丞相还有一口气在，拖也要把他给我拖进宫里来，让他瞧瞧咱们的天子是怎样不顾人伦，强抢弟媳的。等我大装完毕，浩浩荡荡带人来到乾清宫时，就见殿外宫女太监乌压压的跪了一地，里面传来了激烈的争执声。可我是人，我不是你的一个什么物件，只要娶回家，金尊玉贵的供起来就行了。是方揽月，他言辞激烈地控诉着成王的罪行。皇帝也开口了，王帝，你成日里与那些莽汉为伍，每日里汲汲营营，争权夺利，何时关心过揽月的心绪？自嫁给你后，他每天都以泪洗面，像一只鸟一样被关在深宅大院里。成王喃喃说了句什么，换来皇帝更严厉的呵斥。揽月她不是那些木讷无趣、满腹心机的大家贵女，她是高洁的、自由的，你不该用一座囚笼把她关在那里。那是一座精致的坟墓，埋葬了她最美好的5年。我看着气喘吁吁赶过来的宗室，又看了看一脸病容的韩相，心里冷哼了一声，也不再废话，直接绕过准备通传的太监，走了进去。正慷慨陈词的皇帝看着一众进来的宗亲重臣，一时哑了火。他怀里的方揽月白着一张小脸，泪珠凝聚在眼睛里，欲落未落。中间的成王肩背挺拔，直挺挺地跪在大殿中央。整个乾清宫里鸦雀无声。皇帝先是一脸戒备地看向我，母后带这么多人过来有何居心？我还没说话呢，传闻中病得快死了的韩相就开口了，痛心疾首道：陛下，你糊涂啊！眼前这女子先是与成王无美苟合，接着又趁成王出征之际勾引陛下，水性杨花，不知廉耻，且其挑拨天界兄弟，其心可诛。方揽月素来盈盈的眸子，这回是真的泪如雨下了，头摇得像拨浪鼓一样。我不是，我没有。他从皇帝怀里钻出来，急切地跑到众人面前，试图对每一个人解释，当初与成王的婚事非我所愿。当初成王受伤流落荒野，我于心不忍，把他救回了山庄。可他恩将仇报，逼我嫁给他后，又杀我庄中数败兄弟300余口。我恨不得食其肉寝其皮，又怎么会爱上他？说到最后，他已是泣不成声。皇帝心痛难忍，一把拦过他，柔声安慰：揽月，这等事你为何不早对我说？方揽月凄凄一笑，痴痴地说：刚开始我是不敢，怕你们官官相护，后来则是不忍心你陷入两难之地。皇帝大受感动，随即恨恨地瞪向成王：王帝作何解释？强抢民女，又害其亲眷，这等大罪，纵然你是亲王至尊，也不能免罚。一时之间，殿内众人的眼睛都朝成王看去。成王仍然直直地跪在那里，既不开脱，也不辩解。一个闲散王爷吞吞吐吐地说：成王宅新人后，不可能干出这种事吧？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误会！方揽月一声悲鸣，我亲眼看见他屠尽山庄兄弟，又怎么会是误会？皇帝冷声斥责：皇叔是老糊涂了不成？事情已经很清楚了，就是成王帝贪图美色，才闯下这等惊天大祸。我看不下去了，喊住仍沉浸在悲痛中不能自拔的方揽月：
方姑娘，你家山庄叫什么名字？你可清楚？方揽月怯生生地看着我，颇有些自豪地说：我记得我爹给山庄取名聚义庄，是为了纪念我爹与几位叔伯的情谊。我点点头，姑娘记得就好。一招手，几个小太监鱼贯搬出2个箱子，箱子沉甸甸的，上面还贴着刑部的封条。将封条撕开，打开一看，里面全是一些陈年卷宗。卷宗年份已久，纸张都有些干裂，所幸不影响观看。我随意取出一本，递给方揽月，听闻方姑娘博学多才，不妨看看些东西。方揽月一头雾水，但还是接过卷宗念了起来。真平10年初，聚义庄贼人倾巢而出，劫掠过路商队，无一活口。他的声音越来越低，脸也变得苍白如纸。不可能，这是假的，假的。我弯腰捡起他丢掉的卷宗，继续念下去。真平13年春，聚义庄贼人纠结各路强盗，攻打莒县韩家庄，烧毁100余间民房，百姓死伤300余人，其中妇孺幼童近100名。啊！方揽月发出一声凄厉的哀嚎，身子哆嗦得像打摆子一样。我把卷宗放下，方姑娘，这只是其中一卷，这2个箱子里全是记录你爹的聚义庄是怎么杀人越货、为祸一方的。附近百姓深受其害，称你爹为方阎王。你口中义薄云天的爹与卷宗中不一样，与百姓口中也不一样。而你口中恩将仇报的成王，当年奉旨讨逆攻城之后，附近百姓无不感恩戴德，甚至有人给成王立了长生牌位。方姑娘，不知道这些你怎么看？方姑娘，你用无数百姓血泪养出来的冰肌玉骨，用着可还顺心？方揽月惊慌失措，摇摇欲坠，像是无力承受这些话。一直沉默的成王开口了：太后娘娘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我心里骂了声娘。刚刚那2人对你喊打喊杀，不见你之声，现在我帮你说话，你倒是张嘴了啊！本不打算理他，但想了想，我还是应挤出一个笑来。你说的是？我忍得住，韩相忍不住。他跳出来，对着成王怒目而视。成王把一个草寇的女儿立为王妃，到底是何居心？他越说越怀疑，眼睛开始在2人身上寻梭。成王对王妃深情一片，为何成亲不过半载就远赴沙场？你设下如此如花美眷，究竟在打什么主意？多年的政治生涯让他在脑海里脑补了一出惊天阴谋。他立刻对着皇帝请求：陛下，臣请将此女下入诏狱严刑拷打，看看他们还有什么阴谋。皇帝一时间被问了个措手不及，他正错愕自己是爱的女子身份居然如此不堪。被韩相这么一说，他也犹豫起来。方揽月先是被自己的身世炸得头晕眼花，又见爱人也开始怀疑自己，顿感生无可恋。方揽月悲痛不已，他缓缓起身，走到皇帝跟前，轻轻的、定定的看着他：你不信我，是不是？皇帝才反应过来他刚刚做了什么，急忙上前要去拉方揽月的手：不是不是，我怎么会怀疑你？方揽月一把甩开他的手：可你犹豫了，你害怕了。他甚至笑出来：你害怕我是另有目的接近你，你害怕我的反贼父亲生出来的女儿也会是反贼。陛下，你我相知一场，就因为旁人的几句话，你就移了我？既然如此，我还活在这世上干什么？话刚说完，他就决绝地冲旁边的柱子撞去。他是抱着必死的决心撞的，多亏成王一直观察着他的状态，见势不妙拦了他一下，才避免了血溅当场的悲剧。可即使这样，巨大的撞击力还是让他昏死过去。皇帝心神俱震，一把抱住方揽月，大声嘶吼：传太医，快传太医！他颤抖地用手去试探怀中人的鼻息，发觉无碍后才放松下来，继而痛苦地捶打着自己的脑袋：都是我不好，揽月，我该死，我怎么能怀疑你呢？主角在那里虐恋情深，总有配角出来捣乱。韩相不依不饶，义正辞严地提要求：陛下，此事关乎陛下的安危，万万不能轻易放下啊！更何况此女的父亲恶贯满盈，要是不将他明正典刑，陛下如何面对那些枉死的百姓？不行，你闭嘴！成王与皇帝同时对着韩相吼道。成王说完话才觉不妥，黯然地垂下头去。皇帝冷冷地看了成王一眼后，才耐着性子对韩相解释：揽月性如稚子，单纯良善，父辈犯下的错与他何干？韩相痛心疾首：陛下！皇帝突然爆发了：韩相，朕念在之前的师徒情谊一直对你多有礼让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我冷眼看着这对争执的师徒，在方揽月出现前，他俩一直亲密无间，是士林学子口中念念不忘的明君与贤臣的典范。韩相是出身不显，才干其实也平平，但他深受程朱理学影响，讲究存天理灭人欲，对女子异常严苛。先帝就是看中这一点，才把他从一个声名不显的四品一跃提拔成太子太傅。果然，在他的影响下，皇帝一直与原主关系平平，
后来甚至到了剑拔弩张的地步。在先帝驾崩后，元申垂帘听政，更是成了韩相的眼中钉肉中刺，时时刻刻恨不得除之而后快。总算元申在皇帝即冠后还政于朝，一个人龟缩在慈宁宫，才算躲过了他的口诛笔伐。现在本以为最碍眼的人不在了，他必可以辅佐新君，开一个海晏和亲的盛世，博一个君臣相得的美名之时，皇帝突然掉链子了，他现在肯定无法接受。当然，在他的观点与认知里，皇帝是肯定不会犯错的，要是他犯了错，也是因着别人的刻意引诱。这个人别就是方揽月，一个匪首之女，机缘巧合成了王妃，居然还不安于世，趁着丈夫外出勾搭天子，引得天子色受浑语，简直罪不容诛。因此不顾皇帝的威胁，韩相还是梗着脖子开口了：良药苦口利于病，忠言逆耳利于行，今天老臣就要忠言逆耳一回了。陛下被女色所迷，难道忘了莫喜妲己的前车之鉴了吗？皇帝不气反笑，他目光森然地看向韩相，老师这是说朕是下节商纣一流的了。任何人都能看出来，皇帝现在已经怒到了极致，可韩相却浑然不觉。或许是倚老卖老，或许是对多年师生情的信赖，他不仅没停口，说的反而更加直白。陛下要是再不悬崖勒马，也就离他们不远了。噔的一声响，韩相被皇帝一脚踢到了。好啊，朕既然已成昏君了，那今天就干件昏君的事。来人，把这老匹夫给朕拉下去砍了。左右面面相觑，皆不敢动，把求救的目光投向了宗室，宗室又都看向我。笑话，凭我和这俩人的关系，此刻不落井下石，已经是看着皇后的面子上了。见我巍然不动，一个老亲王只能颤颤巍巍地出来求情，陛下三思啊。皇帝阴森森地朝他望去，皇叔可知比干？老皇叔不说话了。等侍卫真的上前拉人，韩相老泪纵横，哑着嗓子大喊：老天爷，你开开眼吧，劈死这等昏君妖妃！我啧舌，老天爷忙得很，没空搭理你们。不过我还是叫住了侍卫，慢着。看着皇帝杀人的眼光，我微微一笑。怎么，陛下打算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比商纣多背一个弑母的罪行？皇帝嘴巴微张，正要开口，就听一旁传来太医惊喜的喊声：陛下，方姑娘醒了。方揽月悠悠醒来，气息微弱地说了句愿生生世世不与君相见，后就再不肯多说一句。皇帝伤心欲绝，但还是听从太医吩咐，带着方揽月回后宫休养去了。他一走，宗室们也散得一干二净。从宗室们踉跄的脚步里，就可以猜出他们受了多大的惊吓。心腹悄悄围上来：娘娘，韩相与宁王那边需不需要奴才？他做了一个手起刀落的姿势。我斜看他一眼，不用了，姓韩的老匹夫今日受到这般羞辱，不用咱们出手，他自己就能把自己呕死。至于成王那边，留着，我有用。恋爱脑，还是个用兵如神的恋爱脑，我喜欢。遥望着皇帝离去的方向，我轻轻勾起嘴角，一文一武两个左膀右臂都被你自己玩废了。皇帝，我看你还拿什么跟我斗？要想掌控成王，就要把方揽月捏在手里。听说方揽月自醒来后就再不发一言，每天呆呆愣愣地望着窗外，我心里有了主意。只带着心腹，我来到了皇帝的乾清宫。皇帝正在那里一筹莫展，见我来了，戒备地问：母后有何贵干？我慈祥地对他说：哀家来看看揽月。见皇帝不信，我拿出帕子擦擦眼角，你我母子之间为何相依至此？哀家还记得，你小时候每天都有哀家陪着才肯睡觉，那时候咱们母子是多亲密啊。皇帝也是面露凄容。我见火候差不多了，对他说：哀家虽然不愿意方姑娘做皇后，但也从来没想过要她去死。爱屋及乌的道理，哀家明白。心腹也适时插话：自从知道陛下因着方姑娘的事日夜难眠后，太后也很久都茶饭不思了。皇帝终于动容，开门让我进去。我交代他，我与方姑娘说几句家常话，你就不要进来了，免得她无法直抒胸臆，还是打不开心结。皇帝只得答应。见了方揽月，看他瘦得形销骨立的样子，我拿出手帕揉揉眼，挤出几滴泪来，一把拉住方揽月的手，我哽咽了半天才吐出一句：好孩子，苦了你了。方揽月仍是痴痴愣愣，没做任何反应。我没有气馁，继续温言细语的劝慰：哀家知道你心里苦，你为了他不惜背负骂名，住到这天下最大最深的牢笼里来，可他呢，居然连最起码的信任都不肯给你。被我说中心事，方揽月总算有了反应，扶床哭起来。我拍拍他的手：这正是你们之间爱情的考验啊。哀家说句不中听的，你们之间的感情实在是伤害了太多人。方揽月黯然气道：可是真爱无罪啊。压住心里打算冒头的脏话，我也跟着叹气：哀家知道，可别人不知道啊。尤其是成王，
当初为了娶你，得罪了整个皇室，现在又因为你沦为众人的笑柄。方揽月急了，眼泪一颗颗顺着脸颊滚落，摇着头喊道：我不愿意的，我不愿意伤害他，可我真的无法爱他呀。我也跟着长吁短叹后给他出了个主意，要不你给他编一个善意的谎言吧。你写封信告诉成王，就说你近来昏迷，在梦中得菩萨指点，说你和他本就是一段孽缘。你前世乃是佛祖跟前的一株仙草，成王与皇帝皆是佛祖座前童子，他俩日日为你浇水除草，伴你玩耍，与你种下前世的因果。可成王前世因着顽皮，除草时不小心伤你仙根，是皇帝日夜照顾才将你救活，因此这一世才有成王对你的爱而不得。你告诉成王，你与陛下才是两世修成的一对，让他放下心中痴念，好好历练，以天下苍生为念，才是正理。这一段话说出来，只说得我口干舌燥，但咽下一口茶后，才看见方揽月状态不对。他面颊潮红，双目放光，狂热地盯着我。娘娘，这不是您编的故事对不对？神仙真的找您托梦了对不对？哎呦，我去，我有点牙疼。你说他这小脑袋瓜到底是咋想的呢？但面上我却是一片庄重，嘘，天机不可泄露。方揽月更加坚信不疑，他喃喃道：怪不得我对他俩都一见如故，却只对陛下情有独钟。我脑子里突然钻出一个疯狂的想法，放低声音，诱惑地告诉方揽月，所以你不仅要规劝成王，还要规劝陛下。你告诉他，荣华富贵不过是过眼云烟，男欢女爱更是如梦泡影，只有与你一起修行，才能重返那极乐净土，与你双宿双飞，再无烦忧。拿着方揽月写给成王的信，我心满意足地跨出了乾清宫的大门。看着焦躁等待的皇帝，我意味深长地看着他，方姑娘有话对你说。看着皇帝喜出望外的脸，我甩袖离去，深藏功与名。方揽月，接下来就看你的了。见了成王，我拿出方揽月写的信，换了一套说辞。揽月希望你能变小爱为大爱，奔赴边关，保家卫国。揽月说，他知道自己父亲罪孽深重，当初的事不怪你。揽月还说，希望你能默默地祝福他，扎根边疆，开疆拓土。成王将信翻来覆去看了好几遍，然后这重之地收进怀里，问我，太后娘娘，臣有个不情之请。你说我对有本事有底线的人向来很宽容，毕竟他比那个叉烧好多了。臣希望娘娘能保揽月一世安宁。成王说，好，哀家答应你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方揽月离出家已经不远了，皇帝出家应该也不远了。回宫后我叫来皇后，她近来忙着照应诸皇子，分身乏术，就是听闻父亲病重也不得闲回去。我问她，几位皇子谁可当大任？皇后面有难色，几位皇子出身后宫，常于宫室之首，且孝思陛下，恐难让娘娘满意。我懂了，和皇帝一样，也是一群叉烧。不管了，先将就一下吧，其他的回头再说。我对皇后交代，看顾好几位皇子，尤其是最大的那个。另外，我沉吟道，再看看几位公主的资质。皇后悚然一惊，随即双目放光，她自己膝下就有2位公主。她难掩兴奋地下去了。接下来就该准备禅位的事情了，这应该也不难，毕竟方揽月鼓动着陛下出家的事已经闹得招野皆知了。换来心腹，我问他那边2人商量的怎么样了，到底什么时候出家？心腹回道，揽月姑娘倒是心地坚定，只是陛下一直瞻前顾后，犹豫不决。我就知道3个恋爱脑，只有方揽月最纯，成王是恋爱脑的同时还有底线和原则，而皇帝呢，却还贪恋着皇权富贵。这可不行啊，他本西方一纳子，不该落入帝王家。我对心腹说，还是别逼咱们陛下了，直接帮他一把吧。不久之后，皇帝就留下一封诏书，上面说与方揽月一起离世修行，先将国祚交于大皇子，并恳请太后从旁佐证。诏书是真的，皇帝被方揽月歪缠不过，一时鬼迷心窍，写下了这封诏书。事后他想烧毁，却不知道早被我偷梁换柱的换了过来。拿着皇帝的手书，我问心腹，那边都收拾干净了吗？心腹躬身回应，大觉寺的主持已经换成了咱们的人，整个寺院也被里3层外3层的围了起来，没有娘娘口谕，一只苍蝇也飞不出来。我满意地点点头，看着跪了一地的工人，牵起旁边懵懂的大皇子，一步步朝乾清宫走去。这次谁也别想把我再赶下来。番外，庄严宁静的庵堂中，一个中年女子正虔诚地跪在蒲团上敲木鱼。虽然恣衣芒鞋，虽然鬓角已见白发，但仍难掩其清丽脱俗的容颜。一个新来的老尼看得呆了，好半天才反应过来，结结巴巴地说，揽月师妹，山门外那位施主又来了。方揽月纹丝未动，手中的木鱼仍在一下一下地响着。
直到他念完经，才缓缓睁开眼，叹了一口气，我这就过去。沿着静谧的小路，方揽月一路来到山门，在经过院墙之时，隐隐听到隔壁有呼喝咒骂声传来，他眉心微蹙，面露愁苦之色。来到门前，看着那个高大伟岸的身影时，饶是心中早已古井无波，他仍旧叹了口气。王爷不必日日过来，贫尼已是方外之人，不问红尘多时了。那个男子就是成王，他放下手中的竹篮，色声道：我带了些笔墨，送给居士，闲暇时聊作慰藉。方揽月眼眶酸涩，王爷如今是国之柱石，还是不要在与我这罪人之后再有联系的好。成王顿时怒色上涌，哪个多嘴的又在你面前嚼舌根子了？连太皇太后都说过，父辈的罪与你无关，你又何须自苦？方揽月低头不语。成王顿时收敛怒容，温言道：你这里可还有什么缺的？方揽月正欲回答，忽然听到远处传来一阵笑闹，他定睛望去，见是安堂不远处有几个年轻女子路过，女郎们步履轻快，言谈洒脱，看得方揽月一阵错愕，她们怎地如此形状，那么放肆，那么自在？成王只看一眼就收回了目光，她们啊，应该是外地来的举子，进京应试来的。方揽月目瞪口呆，可她们是一群女郎啊！成王闻言心中酸楚，想到眼前人已经于安堂里待了近20年，对外界一无所知，心里更是怜惜。早在10多年前，太后就已经下令唯才是举，不限出身年龄，自然也不限男女。从那时起，就有女子出世的先例了。何况今年不同以往，那些消息灵通的，早来京里候着也不为怪。方揽月不明所以地问道：今年怎么了？成王迟疑了一下，但看着意中人懵懂的样子，又想着也不是什么秘密了，索性直接告诉他：据我所知，下个月的吉日，陛下会将皇位禅让给大长公主。什么？同时响起2声惊呼。成王定睛一看，原来是先帝。他一直躲在角落里，准备等这对奸夫淫妇擒拿自尽时将他们擒拿，此刻却再也顾不得了。他冲到成王跟前，一把揪起成王的领子，怒气冲天：你在说什么荒唐话？皇儿今年青春鼎盛，怎么会禅位？更何况禅位给一个女人？成王可不惯着他，一个闪身，直接将他灌倒地上。成王厌恶地看着他：本朝皇帝禅位，不是陛下开的先河吗？当今陛下与您一脉相承，觉得自己德不配位，自愿把皇位让给大长公主，有何不可？先帝闻言怒火中烧，指着方揽月骂道：都是这个贱人误了我！我自幼由大儒教导，立志要励精图治，威震寰宇，怎么会愿意禅位？是这个贱人，是他联合！先帝眼睛飞快地往后一瞥，瑟缩了一下，又对着方揽月骂道：贱货！我就说匪首的女儿能是个什么好东西？可怜我被你蒙骗，错把榆木当珍珠，对不起母后多年的教导，也对不起我的妻子儿女。方揽月应该是被骂得多了，不言不语，无悲无喜地站在那里，由着他辱骂。成王却听不下去了，一个巴掌上去把他拍到一边，森然道：你再骂他一句试试。受此奇耻大辱，先帝却不见如何发怒，他不知想到了什么，眼中流光溢彩。你去告诉皇儿，他要是觉得无法担当大任，我可以替他分忧。怎么能把皇位让给一个女人呢？他们目光短浅，哪里懂得怎么治理国家？成王闻言呵呵，看着山门后面一闪而过的衣袍，没说什么。他可不会告诉眼前这个糊涂虫，大长公主做事果断狠辣，雷厉风行，与她那软绵绵的皇兄可不一样。先帝以后能不能活着还不一定呢。先帝可不知道这些，他对着成王苦苦哀求：不当皇帝也没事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你去告诉他们，这庙里我是一天也待不下去了，你让他们放我出去。我再也不要吃斋念佛，再也不要下田耕作，我受够了。想起这20多年来过的日子，先帝就悲从中来。他再也不向往什么田园牧歌的生活了，每天吃的是青菜豆腐，干的是牛马活。就这样，晚上方揽月还要找他一起诵经念佛，说要和他早登极乐世界。终于有一天，先帝受不了了，动手打了方揽月。从那以后，好像启动了什么技能，先帝稍不如意，对方揽月拳脚相加。要不是监视他们的人见他行事太过，禀告了上头，恐怕他真能把方揽月活活打死。后来上头就在寺庙隔壁辟了一间安堂出来供方揽月居住，又拨了2个牙都掉没了的老尼来陪他。一想到这里，先帝觉得自己手又痒了，忍住挥拳的冲动，他对着成王陪笑道：你让我见见孩子们，他们要知道自己的父皇在这里受苦，肯定很快就会来接我的，要不然他们就是忤逆不孝，天下人一人一口唾沫也能骂死他们。见他越说越不像话，山门后的主持终于露面了，他对成王打了个招呼后，就使人把先帝拖回去了。成王怜惜地看着方揽月：跟我回去吧，
只要你点头，我拼着这个王位不要，也要接你走。成王这么多年来颇有建树，在关外打下了不少城池，以他的功劳，想要保方揽月出来，应该不难。方揽月拒绝了，他呆滞的面容恢复了神采。不，我要陪着他。他一脸圣洁，我知道这都是上天给我的考验，只要我经过了考验，就可以与陛下比翼双飞，早登极乐。成王最终还是走了，方揽月望着他远去的落寞身影，对自己的选择产生了一丝动摇，但他立刻唾弃起自己，随即坚定地朝着先帝那边走去。无论他打我还是骂我，都阻挡不了我对他的爱，他想着，步伐更快，眼神更坚定了。毕竟我是他最爱的人啊，他不打我又能打谁呢？全文完，感谢收听。如果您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点赞订阅哦。书香常相伴，精彩小说看不完。